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因油价创三年来新高，使公路客运票价调整机制启动，相关业者陆续公告调整票价。其中国光客运从本周五26日起调涨51条路线票价，涨幅为1元至8元不等。根据苹果报道，公路总局日前核定公路客运票价可调涨，每乘客每公里基本运价可从2,895元调高为2,097元，涨幅约2.59%。全台目前有400多条公路客运路线可申请调涨，不少客运本月起已陆续公告调涨。国光客运率先在本周五起调涨51条路线的票价，台北区间里所举例，国光客运国道通勤路线1813路台北至基隆全票从55元涨为57元，1815路台北金清中心从125元涨为128元，短途公路客运如宜兰头城到莺歌时从69元涨为71元，苏澳到永约里从24元涨为25元。国光客运总经理吴中奇表示，本次虽调整51条路线的票价，但都是微调，民众使用回数票或电子票证可享优惠，调整的并不多。台北监理所表示，该所管辖的12家公路客运业者中，目前国光、三重、台北等三家业者提出调涨票价申请，已获得核准。其中国光申请51条路线，三重、台北客运各申请一条，三重客运调整9102路北门到尖山角区段的票价，从45元涨为48元。台北客运将台北到大溪路线从117元调整为122元。